拼乐高和赛车都是让人为之疯狂的东西，合在一起后本该更疯狂，但是在这里却多了一种欲言又止的新体验。本期是乐高纳斯卡车赛，剩下的4队分成红蓝2队，每队4人合作搭建一辆赛车进行比赛。兄妹组和消防员组是红队，拼了一个加拿大经典的红白拼色赛车，虽然是辆车，但也不影响它叫红色火箭。车身上拼了他们过去的作品，假装是赞助商的广告。从前面看真的很像一辆汽车，车灯、保险杠、中网都有了，就是车尾部分搭得很敷衍，就像答案上的略。兄弟组和主播组是蓝队，我以为的乐高赛车是这样的，他们搭建的乐高赛车是这样的，打破人们心中对于车的固有印象，也不失为一种成功。最终作品就是在现有的车上拼一个不知道是什么的外壳，荒谬但又合情合理。车身上有闪电有太阳作为装饰，其他的拼搭就像与美类自行车关系不大。不出意料，更像车的红队赛车赢得了杆位。比赛的时候所有人都以为红队赢定了，我猜他们自己也这么想，所以中途进站拼轮胎的时候不慌不忙，成功被蓝队反杀输了比赛。既然车可以不是车，那比赛也不一定非得淘汰。消防员组和兄妹组本次安全，下一期要搭喷泉。回想一下美版的水平，开始期待他们会整出什么幺蛾子了。随着比赛进入尾声，挑战也开始有了点难度。今天选手们要建造喷泉，好奇他们会搞出些什么东西，又有点替他们捏把汗。兄妹组要建一个火烈鸟喷泉，听起来还不错，但如果告诉你这是美版选手的设想，那你就应该明白水流没有按计划从嘴里喷出，而是像口水一样漏了出来。不仅如此，火烈鸟的身体也在滋水，让整个作品看上去有一种乱七八糟的美感。旋转的风车代表飞舞的蜜蜂，周围还有鲜花。别误会，这2个绿色的不是火烈鸟的腿，这才是。腿子哥怎么突然离鸟出走了？别问，问就是。消防员组建造了雨后的鸭子，雨后天上出现了一道彩虹，小鸭子在池塘里游泳，旁边还有个老人在喂它们。彩虹上有太阳和白云，旋转的小鸭子也搭出了游泳觅食的感觉。消防员们总是有着心有猛虎戏耍蔷薇的匠心，池塘周围的鲜花和小草非常细节，但池塘下面漏出来的水和看似喂养鸭子实则表情呆滞的老人又过分拉胯，给人一种意料之外但又情理之中的感觉。我很难搞。来看看一直垫底的主播组，这次他们建了个螃蟹沙堡，沙堡用了跟沙子颜色相近的土黄色搭建，上面的海星、水浆和螃蟹让城堡看上去还不算太丑。涨潮的时候，海浪会破坏沙堡，摇晃的白旗代表螃蟹向大海投降，左右移动的螃蟹，旋转的浆，摇晃的白旗，动力组的设置也比较合理。不过谁家海浪是从屋顶流出来的？这就是既然搭不出来，索性自己创造。兄弟组的作品是春天的郁金香，水流通过这个巨大的风车浇灌草坪，旁边还有个自动浇花系统，装满水后桶会自动倒水浇花。我猜选手们自有它的淘汰机制，看桶的位置就懂了。对于同一根水管的水，哪些用来浇灌鲜花，哪些不能，都交由命运决定。不满的郁金香也将兄弟组的命运交给了命运。动力组出了问题，花没有升上来，连他们自己都无法预判最后会呈现出什么效果，就是一个典型的美版作品。最后主播组的螃蟹沙堡得了第1，状况百出的兄弟组被淘汰了。下一期就是总决赛。$100,000 and the LEGO Masters Trophy. The winner of Season 3 of LEGO Masters is... 你们觉得谁会是总冠军？你见过美版选手们令人拍案叫绝的作品吗？如果你没见过，那么今天这一次选手们要搭建漫威电影的经典战斗场景，节目组贴心的给他们选好了5个场景。看完后我只能说，他们准备好接受来自漫威迷的制裁了吗？消防员组特别激动，说自己是资深漫威迷。 I have seen every movie at least 3 times. 他们要搭建奇异博士，保护美国查韦斯，用透明柱子把公共汽车撑起来，打造悬空的效果。橙色透明零件来拼搭传送门，虽然形状毫无关系，但至少颜色是还原了。细节方面还不错，因打斗四散的地砖、街旁的建筑、对面的独眼怪，甚至还利用透视搭建背景，成品可以说是矮子里面挑将军，你懂的。母子组抢到了惊奇队长，先来捂上嘴巴，避免一不小心出口国粹。在色、形、神等方面可以说是实现了全军覆没。一个导弹孤零零的处在残缺的蓝色板子上，猜猜这块白色的是什么？兄弟组这次用了金砖，因为再不用金砖就要报废了。他们要搭的是雷神托尔和亡灵军大战，这组还算看得过去，用透明的闪电零件把人仔连接起来，
突出了托尔从高空俯冲的感觉，有召唤雷电的 feel 了，彩虹桥、亡灵军、兵器等细节都有了，整体搭出了两方在争斗的感觉。不过这个背景嘛，我不说它是黑暗翻涌的云，是不是更像一幅抽象的马赛克？这是《银河护卫队2》中毁灭者正要跳进怪物嘴里的场景，却在兄妹组的灵巧的双手四手中得以重获新生。抛开还原漫威不谈，粉色的章鱼怪还是挺可爱的，触手用了球形零件搭建，还原了章鱼八虚乱舞的感觉。怪物的牙齿也是乱中有序，外面一圈里面一圈，他们的观察很细致。人仔立在透明柱子上，搭出了往里跳的感觉，地板和周围的神灯也进行了还原。作品可以用哥哥跟雷神的关系来形容，别来沾边。主播主要搭的是上汽和魔神的战斗，这一大坨蓝色的东西乍一看是座山，其实人家是翻涌的浪。魔神搭的也很粗糙，简单来说就是正方体上顶着一个缺了边的三角形，把它跟漫威切割开来，当做一个缺心眼的怪物倒是还不错。头部的塑造毫无圆润可言，整个场景主要部分很粗糙，细节也完全没有。不出意外，只处了一个导弹的母子组被淘汰了，最后消防员的奇异博士赢了第一。其实这一期不评冠军也行，下一期节目组要用乐高赛车，期待有点好作品吧，求求了。 Get ready to get wrecked. 由于美版总是会给人意想不到的惊喜，所以解说完这期我要去提加薪。我查了一下，眼睛被辣了也算工伤。本期要在9个小时内用城堡去讲一个故事，然后用球砸碎它，最高的城堡不会淘汰，当然也不一定赢。每队要先抽一个人仔，根据人仔的特点去搭建城堡。兄妹组抽到了森林之女，他们给森林之女建了一个森林天堂，城堡整体跟森林还是比较贴合的，长满了鲜花和森林的墙，还有一些小动物，就是和天堂没啥关系。不过大家也知道，对美版选手我们可以提要求，他们也可以不满足。作为万年老二，这一次他们想要赢的心非常强烈，卯足了劲往高度冲，最后直接挪了一棵树到塔顶。老妹儿，你这样做很像是在作弊啊！同意的请把作弊打在公屏上。 To storm your castle. 主播组抽到了雪的守卫者，为此搭建了一座北极堡垒。雪守卫者在保卫堡垒，免受熔岩怪物的攻击。城堡的粗糙咱就不说了，这个怪物搭的或许是他们想要洗粉，洗掉技术粉，留下不知道为什么，但是就是喜欢他们的拥护者。可能是前几次都在淘汰的边缘，他们也是卯足劲往高了整，最后还加了个雪花冲高度。这会儿就看出技术的参差了。为了高度，城堡他们只有几面墙，细节和美观直接没有。兄妹组细节还是有的，结果雪花在评比的时候掉了下来，这 bug 卡的真成了一个 bug。 Get ready to get wrecked. 母子组的人仔是巨魔女王，建了一个被诅咒的城堡。光辉女王受到诅咒变成巨魔女王，城堡也被射击，用绿色和褐色的砖块环绕镶嵌在城堡上，塑造出被魔法诅咒的感觉。母子组的发挥还挺稳定的，不能说丑，就是有点不好看。就是原定的4座塔，最后只有1座塔不说，塔顶也很粗糙，成品跟最初的规划就是方便面广告和方便面的区别。 God save the Troll Queen. 本期出现了非常有意思的裂痕，前3组你追我赶，后3组各玩各的。兄弟组抽到小丑的时候傻眼了，但是有金装护体，这一次他们直接放飞，搭了一个欢乐小丑的城堡。谁说只有蝙蝠侠才能拯救世界，小丑也可以。世界末日来临的时候，小丑在沙漠里建了一个城堡，作为人们的避风港。城堡主要用了红蓝2色去搭建，墙的4周有笑脸面具，门口进进出出的人群，各种各样的小动物，非常贴合小丑的特点。跟别的组相比，他们的城堡美观和细节都有了。 But can it withstand the evil wrecking ball? 消防员组抽到了巨魔，他们建造的是特洛伊的巨魔之桥。这组随心所欲，不在乎城堡，只在乎怎么破坏那个球。于是搭了一个非常坚固的底座，估计是搭着搭着想起来要建城堡，又整了个塔上去，整体看上去非常怪异。不看底座，这个塔还有点神话那味儿。该说不说，撞击的时候他们真的做到了，球直接被这个底座弹了出去，所有人都在欢呼球，所以没人为我发声吗？戴夫组为他们的巫师打造了一个巫师的决斗，蓝巫师在保卫城堡，红色代表的邪恶的力量还是在不断蔓延，里面的元素太多，看上去有点混乱。说是战争，也没有2股力量在对抗的感觉，只用了红色和一些小人仔代表攻击。澳版冠军开个班培训一下他们吧。 I'm gonna make this thing disappear. 最后，小丑不仅拯救了世界，还拯救了兄弟组。戴夫组既不好看，也没故事，淘汰出局。连续3次主播组的作品拉得各不相同，但是一直没被淘汰，有点匪夷所思啊。如果你是评委，北极堡垒和巫师决斗，你会淘汰谁？